其他会长在考虑工会战的事情，只有我在考虑为什么没有人进我工会的事情。我知道我这个人可能不够卖力，但是能不能稍微的来那么一两个人，对不对？不瞒各位说，我当会长只有一个原因，工会的名字好看，你看多帅的名字，不像其他会长啊，起一些莫名其妙的名字，黑暗盛会，多帅呀！然后其他会长起的是什么名字？我觉得一个工会，你们需要看的是什么？是名字，而不是其他的什么地方，对不对？还有我这个唯一的副会长，他已经六天没有上线了，我给他点赞，每天都给他点赞，本来是一件很平常的事情，但是呢他一直不上线，这个工会就剩我一个人了，完全没有任何游戏体验。当然如果各位真的是没有工会要你的话，你要是一个菜鸡啊，我这里是什么人都收的，不是，你就算是菜鸡，你可以经常的去登游戏啊，认真的去登游戏，你们随便进这个工会，我只是想要一个正常的工会，不需要最强，最起码在理所当然的地步上就可以了。所以说各位观众朋友们，你们有想这个进工会的吗？你们要觉得其他工会的名字不好听，看我这个名字多帅，黑暗盛会，是不是？怎么样，要不要进我的工会啊？来我的工会吧，好不好？